Hello， 大家好，这里是来电科技。前段时间呢，苹果悄悄上架了新的 iPad 10和 iPad Pro。iPad 正代系列呢，也是用上了和 Air 相同的 ID 设计。我才发现 iPad 正代系列居然已经出到10代了，时间过得真快啊！看着我手中这些新老 iPad， 我的心中也是不免感慨起来。那么今天我们就来讲讲 iPad 的故事。上期我们提到，乔布斯在2007年发布初代 iPhone 时，就向世人展示了 Home 键这一经典设计。这点在初代 iPad 上也得到了延续，不过受限于 iPad 尴尬的产品定位和评级的市场需求，以及生态完善程度，初代 iPad 面临着和初代 iPhone 发布时类似的情况，叫好不叫座。当时 iPad 似乎就是一个用来看视频的大号 iPhone， 没啥别的功能。哎，虽然今天来看，大部分人买 iPad 也只是用来看那个绿色的 APP。You've been watching me。但是不得不否认 ，iPad 发展到今天是愈发的成熟，哎，并且如乔布斯当时预想的那样，他甚至在一点一点的分割笔电的市场。先来聊一聊最小的 iPad，iPad Mini。我手上这台是 iPad Mini 4 128G， 采用的是 iPhone 6同款的 A8 芯片。Home 键内置指纹解锁，外观设计上几乎延续了前几代的 Mini 的模样，一体化金属机身和背后硕大的苹果 logo 是收集指纹的好材料。7.9 寸显示屏以及289克的重量，使它成为我最喜欢的 iPad 产品。无论是追剧还是游戏，它带给我的感受都是手机所不能比拟的。对比手机，它有更大的屏幕和更大的电池容量；而对比正代 iPad， 它拥有更小的机身和更出色的握持手感。虽然它叫 Mini， 但是几乎每一代 Mini 用的都是跟同时期 iPhone 同款的芯片。哎，短小精悍这个词用来形容它一点也不为过。接下来再来说说 iPad 正代 ，iPad 第六代 32G A10 Fusion 芯片。9.7 寸 IPS 显示屏，2048×1536像素的分辨率，屏幕观感上 iPad 从没让我失望过。指纹解锁和万年800万后置单摄，无不体现出苹果对供应商的理解，够用就行。毕竟也不会真的有人会拿着这么大块板子到处拍照吧。支持 iPad Pencil 和它相对较低的价格，确实是个不错的看视频、上网课利器。不过单边双扬声器仍旧是我唯一觉得不足的短板，毕竟现在连安卓千元平板都有双边四扬声器了。最后这位更是重量级。iPad Pro 12.9 寸第四代，如果说前两个系列只是为娱乐服务，那么 iPad Pro 就是娱乐和生产力我全都要。 A12Z 处理器， 2K 分辨率， P3 广色域，600尼特亮度，再加上苹果出色的色彩管理，如果只是拿来记笔记，我会觉得是在暴殄天物。超高的屏占比让它仿佛生来就是一块画板。 Apple Pencil 在平板上能够画出不同质感的线条，比起手绘板，它最大的优点就是直观，还有它的屏幕确实很大。这是四寸的 Apple Touch 6，这是 iPad Pro。 如果你恰好有蓝牙鼠标和键盘，那么它就可以化身成为一个笔记本，我指的是形态上。实际体验下来，日常码码字、剪剪视频还是够用的，想更好用还要用得舒服，那还是乖乖去买电脑吧。它的镜头也很 Pro， 一个1200万像素的广角，一个1000万像素的超广角，以及一个激光雷达，最高支持 4K 60帧视频的拍摄。虽然你大概率用不上，但是 Pro 不能没有。说到 iPad， 还有一点不得不提，那就是 iPad OS，可以说是 iPad 的灵魂。在12代系统之前， iPad 和 iPhone 都是共用 iOS， 直到2019年苹果才正式将 iPad 系统分离开来，改为了 iPad OS， 系统中间多了个 Pad， 功能自然也很 Pad。 近些年 iPad 对 Apple Pencil 逐渐优化，也增加了分屏功能，尤其是在 iPad OS 16上新增了台前调度，你可以将多个后台程序调入前台操作，底部的边框也可以调节窗口的大小。这一更新让 iPad 和 PC 的距离又近了一步，提升了效率，但同时也增加了学习成本。刚上手还是需要时间来适应一下，我觉得这个功能特别适合学美术专业的小伙伴使用，在临摹一些大师作品的时候非常方便。还有这个一键抠图，长按相册里的图片就可以自动将画面中的主体物抠出，识别效果还是不错的。哎，等一下，刚才我那张是不是白画了？最后呢，咱们再来简单总结下这三款产品。 iPad mini 算得上是一个小钢炮，移动端最强芯片，较小的体积，是游戏和番剧的好伴侣。它其实更像是 Apple Touch 的一个延续， Apple Touch 的小屏娱乐体验放在今天显然不够看，让其逐渐被市场所抛弃。直到今年5月苹果宣布停产 Apple Touch 7，而那些喜欢小而美的用户则只能在 iPad mini 上寻找寄托。 iPad 正代是苹果入门级的平板，是你可以用最低的价格获取的苹果平板，网课利器，追剧好手，也是泡面拍档。其实还有 iPad Air 系列，不过其与 iPad 正代拥有相似的定位，只是配置高一点点，重量轻一点点，但是没有那么友好的价格是我最终没有选择它的理由。最后呢是 iPad Pro， 一个字，顶中顶，所有配置都给你最好的，你很难挑出它的短板。
近两年的新 iPad Pro 呢，也是用上了跟 Mac 同款的 M 系列芯片，可以见得苹果对它的期望和野心。虽然它现在做的还不够好，但是较早的布局使得它到今天为止还是没有一个能拿得上台面的竞争对手。选购建议上，如果你没有接触过 iPad 经济市场尝鲜体验，那么我的建议是21款的 iPad 第9代 A13 的芯片，2000出头的价格极具性价比，而新出的 iPad 第10代3000出头的价格性价比是有，但是只有一点点。对于手持 iPad Pro 的我来说，可以说是内心毫无波澜。 Pro 呢，个人认为还是比较适合学习美术设计相关专业的小伙伴，如果想买它代替笔电，那我的建议是打妹。iPad 的软件生态对比 PC 上各种繁杂的软件兼容，苹果仍有很长的一段路要走，成熟的 PC 和 Mac 或许是更好的选择。回到开头，新款 iPad 发布，你会发现当初那个经典的 Home 键已经完全从 iPad 系列上消失了。为了进一步提升屏占比，指纹识别移到了锁屏键，或是直接改用人脸识别，返回主页面变成了底部的小横条。如果下载 iPhone SE 不继续沿用老模板，或许我们将不再见到带原型 Home 键的苹果设备。这是技术和市场等多方面因素决定的，淘汰并不意味着低劣，只是不适合时代的发展。或许仍有不少人不能接受改变，但是苹果的选择是变，然后引导用户乃至整个行业的改变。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记得一键三连哦，咱们下期再见，拜拜。